你每次都匆匆的来，又匆匆的走，我都没看清你的脸，你就走了。 相信，不管我做什么，都是因为我爱你，我爱你，你知道吗？我知道你爱我，所以我才会跟你走。可是没办法，这世界束缚我们东西太多了。 我只剩下这身体了。从小我就在医院进进出出的，每次都不知道能不能活着出来。 感激老天让我遇见，让我知道我没有白来这世上一趟。虽然我经常说你，但其实，在我心里，你美若天仙，太美。 我只想我的生活能够重新来过一回，可以没有今天，没有明晚，什么都可以没有。我只要一个健康的身体，然后可以遇见你。 我宁愿做一个不道德的人，我也不要失去你。你千万不要这样想，我这辈子就这样，你还年轻，一定要好好活着。我死了以后，如果你想我的话，你就去听你发给我的风声。
那个风声别人根本听不懂，那是属于我们的，属于我们两个。昨晚又来看我了，我看见他哭了。我从来没有在梦里这样真实的看到过他，他瘦了好多，跟我说了好多话。他都说什么了呀？我记不清了，什么都记不清了，卡儿。好像有一句话是说，如果我想他了，就听听风声。他也喜欢听风声，那是我们的共鸣。哎，灵芝，白考儿子药好了，过去取一下。来了。起风了，给他拿条毯子。嗯。池，起风了。